今天的任务啊，都是些小活，都是些小活。冰箱它是有那个散热的，这样一个两个，这边还有一共有四个，所以呢我要把它的尺寸量出来，把之前做的那个抽屉啊，抽屉呢上面要挖洞，利于它好散热，就这个。今天任务就是它了。目前的情况，这锯好了，就这里可以看到，哎，这边是脏的，这是擦得掉的，这里面的那个排风扇，透气口，然后这开的比较大，更利于它散热，这边也是的，这边是，到时候我还会买一个那种装饰板吧，类似像这种，像三叶一样的那种，然后这是，靠的外面。再说外面还有一层那个叫柜面吧，这是里层嘛，四个都有，看这透气没问题了，然后本身这个里面还有空隙啊，这里面也可以透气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我还后期还想这个为了更方便透气，我不是在这面吗，这里面吗，这个是在外面的，对不对？然后我看这个还能往里面推吗？哎，还可以往里面推，还可以往里面推进去一点点，对吧？这块后面，是明面，我到时候用背板把它挡住。这里面啊，我就挡这一半，就挡这一点点。这里面我就不挡了，就也就是那个冰箱的，哎呦，冰箱内侧这个地方。这样呢，这里面还有空间，那这里还有空间，就空间更大，它散热就更好嘛，对吧？我这块或者就拿个薄的那个背板把这边挡住就行了，这里面就不装了，这里面就不装那个原版后的这个背板了。还有一个问题啊，我这个想做台下盆，这个盆子呢它是10x10的，比较厚，这个、大概有1.2个厚，它不像那个不锈钢的，是那种薄一点的，它就还好点。比如说我上面要放一个背板，顶板，对，顶板，放顶板。我准备是原计划是顶板上面挖洞，就挖出它的形状的这个，这里面有个托的那个尺寸，靠上去就 OK 搞定了，对吧？但是我发现。这个靠上去以后，它离那个板宽呢，板厚上面还多出来一个多，听懂我说的意思没？就上面有个背板，你把这个桌面放上去，它会高出来这么一个厘米呢，你然后再上背板的时候就不太合适啊，除非我就在顶板上挖，但是这磨一点，但是问题是这个板子是17个的，而这个是12个的，你磨完只有5个毫米了，5个毫米就不沉重，它会垮掉，它会从这边垮掉，没有一定的支撑，所以我就只能打龙骨啊。我目前想的办法，之前买的这个50的这个方案，50的方案好像可以利用上，因为这个距离呢是40，这个之间的距离是40，这个是5个。然后这边再打5个，就里面的内部空间就变成了30，而这个之间距离是31，
稍微我再拿其他的工具打，就扩大一点，就刚刚好了，懂我的意思呗？不是废物利用嘛，是吧？材料利用不叫废物利用，这不是废物，这是花钱买的，可不是废物，这以后在那里面用的。嘿嘿，就是这样想的，这样也快，对吧？这样套上去呢，上面再上那个三，我本来想上4厘米的这个桌面会很好看，但是我觉得好像很重哦，那时候会很重。我想先用1.7的那个叫什么纸板呢？纸接板吧，那个花纹还比较好看，上漆，然后上水漆，防水的，只有一点，这样呢也比较薄，就比薄完后就比较轻。1.7的肯定比3个或者4个的它要轻很多嘛，这个台面、桌面，对不对？减重嘛，要不然的话车辆太重的话也不太安全，对吧？哎，好了，先开始，短暂的报告一下。好了，完工了。刚才欢送了一群我们小区的业主，比较感兴趣。哇塞，排长龙啊，跑在看呢。哎呀，询问，所以天都黑了。聊了聊了，天都黑了。这个工程已经完了。这是我正好利用之前的50×50的木桩打了一个这个支架，我觉得应该可以。你看这个，然后往下落去了这个厚度。1.3厚，这样放上去，是不是和这个平面它就平了？到时候往那个面板往上一放，哎呀，就成功了，就这样子的。哎，这边装水龙头，看一看，就这样的螺丝，看没？这边。就这个高度呢，就正好是这个洗脸盆的一个高度。然后现在就和这个平面平了吧，它没有凸出来吧？到时候再放一个面板上面，就是就挺好的。哎，对吧？这是很平了。哎，我要是不牢靠呢，上面这上了2个螺丝啊，下面也上了2颗。我觉得应该是牢靠，要实在不牢靠，我觉得这个再上一个。就是顶过去的螺丝也可以的，啊，应该纵横向应该不用了，我觉得我横向就不需要打了，到时候我这边用一个，这下面需要再，就是这个横向还需要再打一个，不需要了吧？我觉得，到时候打胶啊或者什么固定，把它固定起来不就行了嘛，对吧？会不会在开的过程中再移动？可以加一个条子哈，啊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好，就这样了，今天就这样结束了。哎，很慢的，每天做一点点，是不是很慢？对了，拜拜，拜拜了。